今天我们来看一下 iPhone 12S 系列的最新动态。在早前我们已经听说过 iPhone 12S 系列仍然会保持使用刘海缺口的消息，并且刘海会进一步缩小，现在似乎该消息的真实性更加可靠。来自最新的泄露图像显示了 iPhone 12S 系列的前面板玻璃，该图像展示了三个智能手机的前面板，从图像上看显示屏的尺寸与 iPhone 12系列阵容相同，包含 5.4、6.1 和 6.7 英寸，其中 6.1 英寸仍然包括两款产品，即 iPhone 12S 和 iPhone 12S Pro， 另外的两个大小尺寸屏幕自然是 Mini 和 Pro Max 型号。此外，泄露图像可见每部 iPhone 上的刘海缺口都明显较窄，这是由于听筒被移至顶部边框导致。图像可清晰看见，听筒的位置在 Face ID 组件上方。自从苹果从2017年推出 iPhone X 以来， Face ID 的组件大小一直未变。郭明池也预测，新款 iPhone 的缺口将会缩小，苹果并会带来改进的传感器组件。预计 iPhone 12S 将使用最新的 Face ID 组件来取代现有的 Face ID 大刘海。它不仅在解锁速度上要更快，而且还加入了更智能的 AI 算法，因此该传感器升级后功能是很强大的。另外一项新的泄露还表明，苹果还要为新 iPhone 增加一套生物识别技术，即是屏下指纹解锁。与其他智能手机使用指纹传感器不同的是，苹果公司正在开发自己的屏下指纹识别技术。消息人士称，该公司正在研究各类类型的显示屏指纹技术，包括电容式指纹传感器和超声波指纹传感器。但是有消息称，该公司最终决定专注于采用光学识别技术，它使用反射光实现解锁，而不是超声波振动来读取和分析指纹。当许多 iPhone 12用户抱怨由于缺少指纹解锁，戴上口罩时需要 Face ID 解锁，通过率变得极低，这期间非常麻烦。而现在新的好消息告诉我们，当 iPhone 12S 新的解锁方式启用后， Face ID 面部解锁加屏下指纹解锁会让用户变得更加方便。最后，郭明池爆料， iPhone 12S 今年使用小刘海缺口位，最早将在2022年开始使用挖孔屏。而今年的 iPhone 12S 系列里 Pro 两款产品还有望使用支持 LTPO 技术的 OLED 面板，其拥有自适应刷新率，刷新率动态范围在1到120赫兹，对电池节省有着至关的重要性。现在还有消息称，三星上半年正计划生产这种 LTPO 技术的 OLED 面板，其为苹果在2021年使用。带有 LTPO 技术的显示消耗与标准的 OLED 显示屏相比功耗更低，这些显示屏并将用于 iPhone 12S Pro 和 iPhone 12S Pro Max。 这两种型号的代号暂时命名为 D63X 和 D64X， 这也将是苹果今年新品首次为 Pro 型号拥有的120赫兹刷新率。而标准款的 iPhone 12S 和 iPhone 12S Mini 仅还为常规的6赫兹刷新率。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，欢迎关注、点赞和留言互动，下期内容我们再见。